今天是韩国的过年，所以到处都非常的热闹，人很多，而且很冷。我们要去逛一个地方，叫做 Beef 广场。哎、欸，这里有那个偶像周边哎，好了，哇，唱片吧，要去看吗？OK， 嗯，贴了 Blackpink 的照片，然后这是小卡，哎呀，这是新的哦 ，Shutdown， 再聊聊十圈。我买了两个别针，一个是 Easy 的，一个是 Idol 的。Blackpink 应该买了。对啊，没有看到 Blackpink 的，你买太多了啦。嗯，你选这一条，然后还有要不要？爸爸要这个。哦，爸爸的女朋友来的。爸爸要用钱支持我噻。这是 Ice Cream， 我刚才看到。爸爸，你帮我把这三个小东西放在我包包里。Thank you， 感谢阿弥达，感谢阿弥达，感谢阿弥达。开心的一天。少女们买了一堆偶像周边，93,000韩币。你们来加评的吧？没有，他自己也要买裸队的好不好？话是我买没错，问题是回去也是你们在开箱。这里是釜山的 Beef 广场，这边有很多摊贩，就有点类似台湾的夜市的感觉，那些小吃啊、毛毛啊、生活用品啊，还有很多店家。我要吃那个鸡肉串，可是我身上没有钱，那不知道跑去哪里。可恶！可恶啊！我想要吃的。你要吃这个？啊，买一个就好了。我想吃前面的鸡肉串。好啊，那我跟你去。不要钱。给他大张了好不好？我拿到钱了，我要去买鸡肉串。啊，买糖葫芦。你要买糖葫芦，我们先买这个鸡肉串。一个。No spicy， 안매운거。感觉很好吃哦。稍微一点点。你这个多少钱？四千，那不够，主要是冷的。姐姐自己去买的什么？糖葫芦。姐姐跟他讲说要全草莓的，然后结果他还给我用葡萄的，奇怪。老板，这个要4000块，还好没买便宜的，超多人买。要不要吃？这个比昨天的不甜超多。对啊，昨天。这个很好吃啊，很好吃。那个。네，잘들어오세요。Spicy， little spicy， very spicy， little spicy， very， very。一颗可以吗？6个一份，好，6颗一份啊，好吃不？快点嘛！哥哥姐姐来这边，阿妞。他们就是这样子直接夹着吃，哎，真的好，牛肉太多了吧？哇，还有汤哦，太好了吧？啊，很寒吗？好热啊！嗯，那你看啊，这拉肚子你应该不行。不行，我真不行。好可爱，快乐有快乐的多，快乐的多。我跟着我觉得这个很好看，我想要这个。这也是咕卡天堂吗？对啊。他眼睛要发亮，这里货都好多。这是你们买的那个？对啊。台湾虾皮都买不到，都没货了，所以我要来这边买。那这一只冰糖螃蟹，这个好可爱。韩国史莱姆可以带我去玩，该不行？可以啦。哎、欸，他这个史莱姆不便宜哎，这300多块，哦，好贵啊！那一人选两个就好。韩国猪鸭小物这个。好饿啊！这里有三排的猪鸭小物。要不要？是不是买这个？好好好，就这个，就这个。这好看吗？不好看。我觉得很好看。漂亮的。你爸真的很不懂。到处都是 K-pop 的音乐。我们现在又来到了乐天百货。结果发生了一件荒谬的事情。今天休息哎。一月一号。怎么办？应该是那边。里面应该不能拍。汉森温泉乐园。我们要去泡山温暖。二楼这边还有空间可以让小朋友玩。
可以夹娃娃，那可以夹几次？很多次，可以夹无限次。无限次。因为他已经付钱，所以是一次可以夹几次啊？所以出去要付钱，是吧？几次啊？要付钱，我不是跟你讲吗？一次一天啊，很多啊。我们抓几次？很多次啊。明明还跟我说不用钱。2000块台币，加一个这个，还坏掉，傻眼。两姐妹花钱买金莲，我可能刚才传达是错误的。重点是你小女孩说，我加到一个给姐姐，姐姐很开心。2000块，听听听，我真的要哭了。50次就50000块了，应该超过50次，很快啊！我等一下结账就知道了。那假很快啊，10秒就一次。那边有一个白熊有拍照的地方，然后你也可以背在这里。好，这边有咖啡厅。他是要钱的。这边有一个室外空间哎。这边这个应该可以拍照，这个再冷一点应该就结冰了。但是这很便宜，如果什么都不付的话，啊、一个人差不多300多，350。对啊。当然很享受躺在这边。韩国人阿嬷不是都喜欢睡在地上？对啊，因为他这个就是有热度啊。哦。然后他就直接在那边睡觉。哦。里面也都在睡觉。好了，我们结束这个汉正墓的行程了。对。其实它里面就像日本那种澡堂感觉。对。然后它是比较高级的澡堂，因为它里面有一些烤箱啊，然后有蒸汽室啊，还有一些场景可以让你使用。我们这次的费用因为是元旦有打折，凡是72000。那有打折扣28000，所以才43000而已。就是我们单纯进去里面泡澡，然后都不花费的话，就是43000，对不对？就是43000。那平均下来一个人差不多300多块，不到400块，这样超便宜。超便宜，因为里面设施很多，然后其实也蛮高级的啊。其实我觉得算很高级，它这个是5星级的。本来只要花43000，就出来又花了80000。他们加72次，所以他们花了2000多块。2000多块，加了一个很废的吊饰。那个磁卡等于是刷卡的意思啊。对。就你刷完卡之后，你后面还是要付钱。对。因为10秒就一次啊。哦，快买眼。2000多，我们可以再吃一只松叶蟹。对啊。他把松叶蟹的扣打拿去玩掉了。然后还跟姐姐说：“哇，我抓了一次给姐姐，姐姐也很开心。”还是个傻眼。傻爆眼。他刚刚还想坐计程车回去。没钱坐电车了，好吗？对，那个是面包。我们最后要来一个草莓，但是他好像快打烊了，不知道能不能买。然后他去抽外面的东西。哦，里面还有人，应该还可以买。12000，哇，很便宜耶！12000，要公司再给你。哦，更便宜了。我们第一天买那个超贵，掉了是怎么回事？哦，怎么越买越便宜啊？才5000而已。好，那再买啊。你们刚刚夹多少钱？把这个还抽出来。对啊。快点，姐妹，赶快道歉，对不起。没事。现在时间已经是晚上的11:30了，明天我们就要回去了，所以我们要把握时间，对，再出来晃晃。你们要把握最后韩国的时间，因为明天一大早我们就要赶飞机回家了。对啊，明天可能也没办法晃了。对。其实这一条街也蛮多开很晚的店的，你看现在很多那种简餐啊、酒吧、啊、都还开着。如果等一下真的没有东西吃的话，就吃这个。真的没东西吃的话，就吃泡面。也只能这样。不过说实在，他们的市容没有想象中那么干净的。对，我觉得他们开车也是很凶狠的。嗯，一人按喇叭。对啊。我之前来韩国的印象就是店员都不太会笑，然后这次来店员都还会笑，我觉得已经有比以前改善很多了。店家如果打烊的话，他们垃圾就会把它丢出来，应该就有垃圾车来收。走吧，走吧。这一间也是在我们民宿的附近，因为韩国真的很流行烤肉哎。对，这光附近就超多间，至少有10间有。应该有。那你看，现在已经12点了，对，已经快12点了。这泡菜汤超好吃的，对不对？超好吃。比我们那天吃的还好吃，好吃很多，而且它有加热，超入味，超香。我烤焦了。这间店追加的话，他们最少要点2份。没有，是
是猪翅的，然后再来还有蒸菜包，对不对？还有蒜苔，还有起司。加在中间呢、啊。哇、哦！嗯，好酷哎！还有牛肉，嗯，太没味了。啊，去死好不好？啊！这群母女俩已经点疯了，疯狂点菜。我们也要去死。疯狂点肉，狂吃狂吃。我们已经点了三轮了。可是我觉得台湾的烧肉更专业一点。台湾的完胜。我觉得完胜，真的。然后他们光放烤网这个，我也觉得台湾真的服务比较好。对。可是我觉得泡菜。对的，台湾没有这个，真的很好吃哎，这个泡菜锅一定要来点。我们这一餐吃了12万7千。我看看。爸爸说比我们第一天吃的还便宜。对。这两个不怕冷的。我都没动。妈妈，爸爸坏坏，他踹我。啊，我鼻子里面有泡菜味。在这里韩国街头，真的随时随地都听得到 K-pop 的歌哎。嗯。他们自己本身也很流行。对啊。那今天听到很多 New Jeans 的歌。对啊，然后什么？发病啊。还有 New Jeans 三首都有听到 ，Cookie、鹅天选跟 High Boy 都有听到。还有那个 Sleeker。Sleeker。走了。好了，走了，冲。很晚了。我们还要回去吃草莓。对啊，我们还要回去吃草莓。应该吃不下了。讲完了。明天早上有。半夜一点在海滩玩沙的小妞。帮我推。不累了。不累。累了吗？嗯。不是。明天要回家吧。嗯。你那是什么？大便？石头啊，你是嘞？快点，走了。好啦。各位早安，现在是我们在釜山的第四天，一定要回去的。现在是早上7点，我该们起床了，我该起床了，我要回家了。我们现在要回家了，冰箱还有一堆东西。这个香蕉牛奶，这种胖胖包装的感觉特别好喝，不是感觉，就是真的特别好喝，喝起来蛮清爽，很漱口。嗯，这就是我们在釜山的第四天的早餐了。糖糖，快点。啊，不讲，再不得韩国，是吗？嗯，是不是？嗯，好冷。我们现在要去机场，我叫了 Uber。应该会成功吧。第一天来的时候坐了一台模范车，模范计程车，花了6万。可是我现在叫 Uber 只要2万多块，2万5吧。现在这边才33公斤啊！我们要回家了哦。这场没有来接机啊！终于到家了，耶！ Yeah, 还是自己的创最赞，耶耶耶耶！